年轻人抱着棉被站在旅馆床上跳上跳下，没想到跳得太高，砰的一声巨响，竟然把屋顶撞出一个大洞。同房的友人瞬间爆笑，当事人意识到闯大祸，蹲在床上摸着头大喊：“破掉了！”当事人表情后悔又不知道怎么处理，最后尴尬的笑了出来。铁头功影片被泼上网，引爆网友讨论说，孩子细酸盖板很容易破的，等赔偿请款明细出来能笑就继续笑。也有人歪楼说用 A4 纸贴上去再油漆，只能用泡面补了。年轻人把旅馆床当竞技弹簧床，兴奋跳跃，结果撞破屋顶，乐极生悲。虽然同房室友笑得开心，但事主的荷包可能笑不出来。记者张智仁台北报道。自己的清消工作要做好，所以我再次给大家推荐旺旺水神机，有一种比较大的一种这个雾化器，大的雾化器呢，它大概有4公升，小的地方像这2到3平左右，你可以买这种小型的雾化器。怎么买呢？来，啊，这边有个 QR code， 买的话，请你输入 CTI 285啊。